这次来绑架小猫，收到个求助啊，有2只小肥猫住在这个车棚里，这么冷肯定是过不去这个冬天。车棚里全是旧家具，房子漏风，窗户到处是破洞，四通八达的。求助人以前想拐回家，结果追了半个小区也没追上。其实不是很想来啊，因为每次我一发捉小猫，就有一大堆人说啊，那些坏人看了你的视频就学会捉猫了。但我相信还是好人多啊，我只能是力所能及想办法给他们一个家。毕竟同样是猫，宠物猫能活10几年，流浪的小奶猫可能连2、3个月都活不下去，运气好点长大了也就活个2、3年。我送出去的小流浪现在都过得很幸福，况且这次还是现抓现领养。于是我果断出动，和求助人一起行动。求助人看到2只都进去了，一个激动全吓跑了。这俩猫的地位很明确啊，刚才没危险的时候是阿兹猫先吃，现在有危险了就派罗小黑探路。罗小黑被捉后还威胁我不许捉他大哥。阿兹猫见势不妙，随时准备从窗户窟窿逃跑，然而窗户早就被我堵上了。最终阿兹猫好兄弟讲义气，舍不得罗小黑，主动踩了机关，一起回领养人家里养膘去了。